吃了早餐再走吧。虽然对他脱粉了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这身材真的是天生的衣架子。就算简单的衣服穿在身上，看起来也非常的人模狗样啊。但是，嘿嘿，哎，快夹！你吃早饭了吗？ 我吃过了，真吃过了，我真的吃过了，你快吃。哦耶！ 很好吃，谢谢。不对呀，老板说这个辣椒很辣呀。我吃好了。啊，你不再吃点了吗？不吃了，太油了，得控制量。我去收拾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。生煎很好吃，别浪费了。 生煎有点咸，我口渴。完败啊，韩金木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演技那么好。